当你缺乏的时候，请记住以下的圣经金句可以帮助你。诗篇二十三篇一节话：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罗马书八章三十二节就话：神既不爱惜自己的儿子，为我们众人舍了，岂不也把万物和他一同白白地赐给我们吗？以赛亚书三十三章十六节话：他必居高处，他的保障是磐石的坚垒，他的粮必不缺乏，他的水必不断绝。当你缺乏的时候，谨记这些圣经金句，愿神祝福你。当生活遇上金句，祝福就在身边。